这个癞蛤蟆，别害我们啊！好家伙，他在干嘛？这一点都不合理啊，大哥。好的，看我表演。嘿嘿，我们好厉害，都没有人。默契是在躲猫猫路人局中非常珍贵的品质。当你选出一个可以搭配的物体时，如果有人读懂了你的想法，那么他们很有可能会毫无保留的配合你。就比如这一把，这一局呢，我们变成了一坨石狮。众所周知，这种石像一般都会成对摆在大门前，所以我们不仅要找到摆放的地点，还要找到同样变成石狮的兄弟。哎，好兄弟，还是你懂我。这局就好办了呀，地图那么大，唯独你和我，咱们这个配合简直天衣无缝啊！这局啊，我们是赢定了。安良只需要静静的等待这个时间结束就。真是气死我了！没想到咱们被天降正义了。不过后来发现队友把图标都给挡住了，这横竖都是一死啊！但是问题不大，这个战术一直玩一直爽。这局我们经典复刻，变成一棵小树。不过这队友得找个靠谱点的。哎，朋友，等一等。找呀找呀找朋友，找到一个好朋友，敬个礼，握握手，你是我的好朋友。真的是绝了！没想到现在的路人这么会玩，光是跟着他，人家就已经知道了我的想法，而且咱这摆放完全合理，一般人啊是看不出来的。哎，这个癞蛤蟆，别害我们啊！好家伙，他在干嘛？这一点都不合理啊，大哥。好的，看我表演。哎呀，好尴尬！喂，你真的好逊呢！这突如其来的乱入让我们有些紧张，搞不好待会 CD 会仔细搜查这片区域。这家伙明显是没时间了，干脆破罐子破摔，现在他也不敢动了。嘿嘿，我们好厉害，都没有人。